嘻哈用语 skirt 原意是在形容。嘻哈用语 skirt 它的原意是在形容摩擦声。要猜应该也会猜这个，对，知道吗？感觉就摩擦的那种感觉。嗯。我不是想到那个声音，我是想到每次讲的 skirt 的时候都会这样，要不然没速度感这样干嘛？这样通常会什么？忍者。忍者。今天晚上九点，东森综合台，全民新攻略。